大家好，欢迎来席地而坐。我是想想，我叫琢磨。今天来分享一个故事啊，也不是故事，应该是一个重大事件，真事儿呗。对，就是去年的3月份，在河北省的燕郊市发生了燕郊大爆炸。哎，还有这事儿？没听过？我不记得了。怎么回事呢？就是在河北的三河市的燕郊镇啊，有一个东宾招待所。就是在这个招待所，对，发生了整个招待所全部炸飞，夷为平地。就是周边的建筑物，包括附近的车辆啊，全部都严重受损了，就大到这种程度。对，而且马路对面的公寓大楼都受损了。哇，那得伤亡多严重啊！所以对爆炸威力相当之大。但我今天说的呢，不是想说这个楼爆炸多严重，而是就在这个爆炸发生的几天之后呢，有一个小伙子是这次爆炸事件的幸存者。还能有活下来的人。对，他才28岁，名字叫郭俊瑞。然后这个小伙子他回忆自己怎么逃过了这次大灾难的视频就在网上疯传了。那他怎么逃出的？就是他就自己描述，这个小伙子啊，原本就是在燕郊的那个地方一家工厂，他在那儿工作，但是由于他工作觉得压力太大了，所以他辞职了。就在那个爆炸前一天他辞职了。所以说呢，他在当天3月13号的凌晨12点多，他就拖着行李从他那个辞职的工厂入住了这个东宾招待所。等于是他在这个招待所爆炸的前一天晚上的凌晨12点，对，入住的。然后入住的当时呢，他说就在前台也有别人也在办理入住手续，说明这个东宾招待所也是人来人往的嘛。人还挺多。对，他还描述说，他进到他的房间之后呢，他就闻见有一股很难闻的刺鼻的气味。他就跟着老板说，哎，怎么这里味道有点难闻？这老板说，我也觉得有点难闻，但这俩人都没细想。然后事情就来到第二天早上凌晨，大概是早上6点多钟。这个郭俊瑞的小伙子呢，他有一个习惯，就是他去晨跑，就他当天6点多就出发了。对，他在外面呢跑了大概10公里左右，然后他就回来了。回来的时候是当时的早上7点半。而那天的大爆炸就发生在20分钟之后，7点50多分。他为什么幸存了？他在回来之后，他本来是要直接回酒店，但是碰见一个老阿姨，老阿姨说，我这个东西有点重，小伙子你帮我拎走吧，就是帮我送回家吧。这郭俊瑞小伙子挺善良，说行啊，想都没想，老阿姨好，我帮助你。他就帮着阿姨把重东西提走了，然后送回了家。就在这个过程中，嘣，夷为平地了。老阿姨救了他呀。对，所以说在事后他就回忆的时候，他非常激动，他说什么当时在我身边不止我一个年轻人，好多个。这老阿姨清明就叫我去帮他，对，他就很感恩，说自己还去帮了老阿姨，真的是救了他一命。这就让我想到什么，因为帮助人躲过了一劫。这不就是那句话说的，善良的人福虽未至，祸已远离。对呀，就是事后大家都在想，对哦，为什么这个老太太这个老阿姨偏偏选中了她呢？对，可能只能用天意来形容。是啊，就是好人有好报。这个小伙子也许面相很善良，老阿姨觉得，哎，我找他会帮我，他会帮我，对，所以就选中了他。这个你说这个让我想起来，其实在济公这个故事里边也有啊，你还记得吗？有一个小伙子，他是卖这个吃的吧，是卖糕点还是卖豆腐，具体不记得了。这个人很孝顺，但是呢，济公知道他会有一难，所以就去救他。他把那个挑的那个担子往那儿一放，他要去解手。他就去那个断壁残垣下面去解手去了。然后济公就挑着他担子就跑了，他就起来追，结果后面的墙倒了。用这种方式。对，你讲这个让我想起这个故事。那还真的，我还不记得这个，但是你这样说完，稍微就有点印象。对。其实啊，在我自己身上还发生了一件真实的事情，类似的这种。对，类似的事情，但是结果是相反的。有意思吧？有一次啊，我老丈母娘带着我跟我媳妇儿，去上山，就旅游区嘛。
你知道，像日本的这个富士山也是一样，大家一般都会坐车去到五合目，是吧？然后再徒步去上山。是，那个旅游区呢也一样，它从山下走到它那个景区的入口的时候呢，是很漫长的一条坡道。所以如果徒步走的话是很辛苦的。但是呢，又由于它是在这个村里嘛，荒郊野外，你说打个车呀什么也没有。你们没有开车去啊？我们没有开车去，我们是溜达去的。结果走到半路的时候，就是路途还很遥远。然后我就想要是有个车就好了。但是又打不到车，正好这个时候呢，有一个私家车开过，然后我就想，那我就拦着他，然后跟他商量商量，把我们载我们一程，我们给点钱也可以的，对吧？是。然后就拦下了，结果呢，大哥很客气的拒绝了我们。就是他车上有空位，他也正好是去山上。对，但人家不想惹着麻烦事儿吧。了解。然后他就继续往前开了。那我们也没有办法，那就继续走吧。最后我们还是徒步走上去。那走到途中的时候，发现大哥的车和另外一个车撞了，在山路上撞了。对，就是他那个山路有岔口嘛，这边出来一个车，他这样走，撞了。然后经过他那个撞车的点的时候，我就想，有可能当时上天就是派我拦他一下。结果呢，他毫不犹豫的拒绝了。也就是说，如果他当时同意了，并且你们上车还需要时间，而且他就错过那个时间点了。对，他还有老人在，可能要慢慢悠悠的上车。对，正好，对，就这时间太巧合了，就差这一秒。所以说，真的，任何时候，哪怕一丝丝小事，我们都要以良善的这个选择，就是要做良善的选择。对，因为你不知道上天可能给你安排了可能避开一难的一个契机。是的，所以说，不是有句话嘛，叫“但行善事，莫问前程”。是啊，真的是。其实有时候我就常常想哈，就是在灾难面前，如果这个神佛他真是要庇护善良的人的话，他用什么方式去庇护呢？我觉得有一种方式，就是这个灾难来了，善良的人他首先拥有获救的机会。但是这个机会需要用善良这把钥匙去开启。对，也就是说，其实是让人自己来救自己，就是你善待了他人，你就是善待了自己。